爽同事讲话酸溜溜，难吃菜刀狠砍。警方拉起封锁线，仔细搜证，地上有大片血迹，饮料洒了，连拖鞋都掉了，旁边的人拱盖血也喷溅的到处都是，是发生什么事？我只知道有人在吵架，就很大声的，超大，男生跟男生在吵。对。昨天下午，三重一名40岁林姓男子和同事聊天，但对方讲话酸溜溜，酸到他怀恨在心。喝了酒，越想越火大，这口气怎样都吞不下去，菜刀拿着直冲同事家，把人砍到全身是伤，头和手脚全是刀伤，同事当场见血，他老兄吓得冲回家里躲。警方获报已经将男子逮捕，为了一句话就砍人，阿内姆汤。突发中心新北报道，民进党收买不了苹果，但是你可以属于你的媒体苹果新闻网 Apple Daily。